台北市有一位保险业务员呢、啊，涉嫌到台北市连锁咖啡厅的女厕装针孔偷拍女生上厕所，每天他还回到这家咖啡厅里面去把影片拿回家去观赏，时间长达半个月。检方估算至少有几十位的小姐大概都受害了，依照妨害秘密罪嫌，预令30,000元交保候传。咖啡厕所位在隐秘的地下一楼，也因此成了偷窥男的下手目标。关上厕所门，门上还留着双面胶痕迹。诚信保险业务员就是利用双面胶和看似挂钩的针孔摄影机偷拍女子上厕所。一月下旬，诚信男子利用外出跑业务的机会，到咖啡厅女厕偷挂针孔，每晚店家打烊前再去取回家观赏拍到的影片，时间长达半个月，估计数十名女子受害。这我们平常都会有，就会加强巡逻厕所，平常就已经有在这样做了。平常是因为你们厕所比较下面嘛，那你们的话是怎么去做一些巡逻？因为毕竟你们平常厕所是在楼上的。对啊，我们一个小时都会去巡逻。清扫厕所时发现女厕门上多了一个挂钩，察觉有异，拆下来一看才发现是针孔摄影机，赶紧调阅监视器，发现诚信男子几乎天天进出女厕，把它拆下来，拆下来结果发现后面有一个电池，那里面还有一张记忆卡，那就马上就报警了，所以我们就有去现场过滤，有上网去看到说这个就是网络上人家在贩售那种微孔型的那个针孔摄影机。诚信男子坦承自己爱看女生上厕所，才在店内装针孔。检方侦讯后，预令30,000元交保，并将持续清查有多少女子受害。只是针孔设计隐秘，让女生防不胜防。记者刘世文、温思涵台北曾报道。